在房车里睡觉吵不吵呢？今天我们来做个测试。那么为了更真实的呈现测试效果呢，我们会把房车开到不同的地点，通过我手上这台分贝测试仪来测试数据。走，一起去看一下吧。我们现在把车开到了第一个测试点，马路边。这里呢有车辆经过，我们先看一下车外的声音数值。好呢，我们现在呢就已经把房车停在了马路边，外面呢有陆陆续续的车辆经过，我们来看一下声音的分贝数值是多少。我们现在把房车开到了第二个测试点，这里呢是一个小型的停车场，我们来看一下测试仪的数值。现在呢我们在第二个测试点，一个露天的停车场，我们来看一下分贝测试仪的数值是多少。我们现在呢是在自己的驻车点，在一个比较偏僻的地方，然后呢我们现在看一下室外的声音数值。我们现在呢是在自己的驻车点，现在窗外下起了小雨，我们来看一下在房车内的声音数值是多少。通过这次的评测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房车的隔音效果是要根据外部的驻车环境来决定的。在房车里睡觉吵不吵呢？要看我们每个人能够承受的声音极限是多少。这呢就是此次的评测。还有很多网友关心 B 型房车在开的时候声音吵不吵？关注我们，下期告诉你。